这才是真正的齐名要术啊！几块钱真的就会要被扔掉的行李箱吗？那我扔掉的那些算什么？算我没钱印花吗？行李箱拉杆按键失灵，拉不出来，按不进去，放一圈，要么将就用，要么心灰意冷换一个。结果现在告诉我，2块钱的钢条底托就能解决问题，螺丝拧把手一取，底托一换，这个修好了。哪根坏了换哪个，底座从钢条上薅下来，换个新的底座再装回去。轮子坏了也只需要买个匹配的，依旧拧螺丝对好孔换上就行，比想象中还要简单。总之消费降级，刷到什么学生了吧？